小谢，这个好喝吗？好喝，我昨天就喝的这个，我今天尝尝这个。什么呀？还没我可乐好喝呢。切，我就不喝可乐。行了，结账去。老师，结账。你们三个是不是又上课时间偷偷出来买东西呀？啊，老师，你忘了呀？今天星期天。不上课啊？哎，瞧我这脑子，我给忘了。老师，你赶快算一下吧，3瓶水多少钱？3瓶水30。什么？这么贵？老师，这水平时不是卖5块钱一瓶吗？怎么突然间就涨价了？涨这么多？一直都是这个价格呀。哎呀，老师你真调皮！我昨天买的时候还5块呢，今天怎么10块了呀？哎呀，谁跟你调皮了呀？就是10块钱一瓶。妈，为什么突然涨价了呀？你看，你这3瓶水是不是从冰箱里拿的？啊。那这3瓶水在冰箱里冻了1天了，它不费电吗？费。那电要不要钱呀？要。这不就对了吗？那我的水涨价有没有道理呀？有道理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有点离谱吧？不是有点，是太离谱了。那如果你们觉得冻的水比较贵的话，你们就喝常温的嘛。常温的没有涨价，5块钱一瓶。那天气那么热，常温的怎么喝下去呀？就是啊。哎，等一下你们两个，我先捋一捋。老师的意思，这饮料没冻之前是5块，在冰箱里面一冻就10块了。对，3瓶30块。这饮料还是同样的饮料，在冰箱里面一冻，它就升值了。哦，没错，老师是这个意思。那行，我懂了。老师，你看好了，这15块钱，我把它放在冰箱里面。啊？你把钱放冰箱里干嘛呀？你把钱给我不就行了？再说了，这3瓶水是30，不是15。老师，你刚才不是说了吗？